最后一天还是要鼓励市民朋友出来踊跃投票。公投前一天视察投票动线，新北市长侯友宜这时才终于开口呼吁大家一定要投票，但同一时间，各位亲爱的台北市民，一大早战车扫街，马前总统亲自出马沿路宣讲，下午蓝营民代接力继续讲，全力冲刺。对比侯友宜最后关头仍专注市政，完全两样情，似乎是南平蓝营内不满声浪，国民党也祭出这一招。国民党主发会日前发函给各县市党部，直接写明要求本党公职人员及有意参选的同志积极参与公投相关活动与作为，当作未来提名参考，也被解读冲着侯友宜来，恐怕影响2022甚至2024的选战提名。谢谢大家的关心，我把自己的角色扮演好。其他的我都尊重 ，KPI 也不会是针对某一个特别的县市首长。我相信国民党还是以胜选为唯一最重要的考量。侯友宜不只坚持公投不表态，就连选前之夜，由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领军的民主守夜大造势也确定缺席，卢秀燕、林姿妙也不会参加。而日前传出侯友宜缺席理由是要和新北议员参叙，最后却连去都没去，改去抽查防疫旅馆。17号有这个行程的时候，我已经有其他行程了。市政会议、市政的活动都改在晚上加班举行，因为白天都在这边备询嘛。虽然两人都强调是另有要务，但选前关键大动员，缺了蓝营最大诸侯，也让气势大打折扣。三人兄王大鹏、周凯台北报道。